来自瑞典的 Orange 橘子哥，来迎战的是来自德国的 Super JJ。那这两位选手的话，相信大家都已经不陌生了，在中国已经是有了一定的自己的粉丝了。对了，包括 Super JJ 也是刚刚参加了我们的重庆站的黄金赛，是，他是取得了32强的好成绩。是的，那么他的实力也是不容小觑的，因为在去年的这个中欧赛当中，他也是拿到了一个4强的一个佳绩。他是第4名，我记得。对的，当时他打进决赛还沮丧了一下，在后台跟大家聊天啊，说自己发挥的不够好。是这两位选手，但我记得他好像是被尤克萨隆打死，印象中是这样的。所以他们欧洲选手都不喜欢带尤克萨隆是吧？因为他们当时来的时候没想过中方选手会有这么多尤克萨隆。是的，包括我们现在也可以看得到，就是欧方选手的邱宇哲都是不喜欢带尤克萨隆的。对，我方选手邱宇哲都是要尤克萨隆救命的。是的，是有很多这个。确实是导演有时候确实挺给力的，对，可能说有的时候是一个给自己一个很大的优势，对，有的时候可能会崩盘，对，这个还是要看导演的发挥。那我们先来看一下选手的一个基本情况。好，这边的话是橘子哥，是来自瑞典，23岁。他在2016年发挥那是不错，因为我记得他拿过一站 Dreamhack 的冠军。是，这位橘子哥的这个颜值也是超高的。好，然后是 Super JJ。Super JJ 的颜值也不弱啊。这边是来自德国，26岁，都是非常年轻有为。对的，在重庆站聊天后台的时候，他刚透露给我们是2016年他获得全部炉石的奖金有20万美刀，已经非常不错了。是的。好，那么接下来我们看一下选手的一个短片。Savello E is one of the most popular and successful players. Super JJ made a great coup through remarkable ability of deck building and counter strategy in most tournaments.I'm Super JJ, and I'm a champion. Orange. Orange is a powerful Hearthstone player representing Sweden. 2015, he won 2 championships in top international Hearthstone tournaments. One being ESL Hearthstone Legendary Series 2015, Kato Weiss. Another one in Seat Story Cup 3.I'm Orange. This is my show.
好的，那么双方选手也是已经准备就绪了。那么我们来看一下他们的一个卡组吧。Orange 的话是带了中速列、节奏法、愚人棋和一个青玉德。那么 SuperJJ 的话是带了环木、元素萨、奶奇和一个青玉德。他们看起来都是很有想法，就是都放弃了选择带盗贼。对的。那么没有带任务贼的话，他们的快攻抗血都会好很多。没错。但是当然他们之间一场内战就是双方都没有快攻。那这一场的话，好像 Orange 是稍微要比其他的一些选手的卡组要稍微偏快一点点。是，就是选择带了猎人。对，包括他也是一个愚人棋嘛。对，我们这次骑士这个选择呢，一半是奶骑，一半是愚人骑，就要看你的风格。不过在我们这次比赛中的愚人骑也是普遍都是偏慢的版本。对的，基本上没有特别快的愚人骑。主要是因为现在我们中欧的这个对抗赛呢，很少会有人使用很极端的快攻。是的。我这边还看到他这个愚人骑还带了一个黑骑士。那么黑骑士也是环境中看起来比较合适的一张牌。对的，就是墙比较多，就不管战士啊。其实多嘛，剑龙骑术就能砍一砍呀，伏丁能砍一砍，这个超管能砍一砍，都还不错。然后战士呢，问题来了，黑骑士砍剑龙骑士，赚吗？我觉得就是看个人的喜好吧。Orange 选择好几套牌都带了黑骑士。对的，只要就说我有卡位，我就带一个黑骑士。对的，打后期卡组，砍的东西总是不亏的，对不对？那么当然，这种的话，其他选手也是都没有带。那么可能仁者见仁，智者见智吧。就像我们中方选手会选择哈里森琼斯一样，对吧？是。这边的话，班选情况是好像双方都办了一个骑士啊。那这样的话，我们就看不到像刚才那样。打得很纠结的那种。 对，那么这样的话骑士都被搬掉了，双方看一下怎么选择他们的首发职业。因为一边有猎人，所以说另外一边可能德鲁伊是不太考虑。那要不要从其他的穆萨中选一个？对，SuperJJ 很喜欢用牧师首发的，他这次不知道会不会依然选择这个战术。好，这边选择直接上猎人。那么猎人带了两张格拉卡爬行线。对的，但是当然这里只是一个白白野兽。那么这个猎人也是带着黑骑士的，那么当然他还带了一张超后期的，就是火山龙。火山龙终结牌。好，上反其道行之，上了青玉德。哇，真敢啊。那么这个青玉德的话，对比其他的青玉德有区别，就是选择带了五四六。是居然强的，而且带了两张，这就是替代了以前碧蓝幼龙的位置。对的，那么前期为了防快攻，还带了两张郊游爬行者。这个是居然强盗呢，一是可以压场，二是可以把硬币拿来加金森刷牌，而最重要还可以起到激活的效果，还是不错的。是，不过这德鲁伊面对猎人，我感觉还是有一点点吃力的。对的，要看骑手了这次，而且非常重要，主要是要猎人的骑手不要太快。那么看一下骑手这边的话，两张蟹，两张蟹开局，我觉得对于猎人是非常纠结的一件事。因为如果你选择留着这个蟹，它本身不强。对的。如果你选择换掉了，你又怕卡手，它又是个两费，是，对吧？费比较低。打得的话，我觉得还是希望能够一二三四吧，特别是后手。后手要不要考虑二二三四，或者两个小伙伴，什么两个三也不错，我觉得打得的时候还挺好用。是的。要不然这样吧，我们折中一下，留一个蟹，然后把其他三张都换了。这样行不行？留一个蟹防卡手。对的。好，就留个蟹，对吧？好，这还挺不错。这个骑手呢，来了个两个三三。这个骑手就是你把驯兽师换掉之后，大概能够最差接受的结果。其实是，因为只要没有二三二进化，都不太雷鸣伺候龙都不好，都不好。
那反正我是两跳，对吧？我可以考虑先上一个。Super GG 这边应该是毫无疑问要直接把护符丢下去了，因为护符可以让他去丢下去处理一下熊斑虎、宝石鹦鹉这种东西。对，是，这个骑手还是不错的。那么 Super GG 在思索唯一的问题就是他要不要规划一下后面，因为成长之后是四费，拿着两个三可能很纠结。你丢完新护符之后，如果对方丢的是两个一，你是完全可以考虑，对吧？不要去想那什么成长的事情啊，对，考虑也可以先变脸去把野兽清光，把那个一清干掉。对吧？免得他人民伺候龙进化一下更烦。完了，Orange 这下陷入纠结，有点尴尬，真的傻了，这怎么办呢？这里的话，自己的两费跳呢，还是两个三费？由于这套牌是带着血巨人、血手师的，对的，所以说它是有八张两费怪的，对的。如果跳了这个两费的话，还有七张两费可以抽，包括四张一费，十一张牌，我觉得。是可以值得一赌的，对的。如果你猎人打德鲁伊，让德鲁伊在场上扑着玩，一费空怎么行啊？我觉得是不是？一费让德鲁伊占了场。从他的手牌来说，他好像是不得不赌，我觉得，因为他就算下回跳过一鼠群打德鲁伊的时候效果也很差，他还是没赌。那就是成长了。两连鼠群，但是鼠群没有进化，没有血肉师，是看起来也不是那么给力啊，完全够不上威胁。这里既然对方都空过了，可以考虑跳一手。想一想，如果下一抽抽到是鬼抽，怎么办呢？我觉得两费就别想了，先把这先打了再说吧，对吧？对，这里想一定是考虑以后的事情。是是是。既然对方没上怪，那肯定是最好的。好了，那既然你把硬币省下来了，好，看起来有点亏。要不然还是上鼠群吧，我觉得。那只能上鼠群了吧？上鼠群吧。你如果上这个时候再上一个二费，下一回打三加一，好像无厘头了一点。如果上一个两费一个一费，也太慢了，看起来。对，一个两费一个一费，相当于一费是送给对方一，不太合适，帮对方做事。这里我们先上鼠群，说不定可以抓到血手师和赤喉龙。是。啊，这边肯定是先不解的。那就我推荐先跳费，下回可以三加三圆滑一点。如果你选择直接顶三一五的话，他想防一手别的什么东西。下回合你能做什么？下回合五费特别卡，对，不是很合适。先跳了，下回合六费横扫变脸，或者郊游，我想，或者说包括我们抽到很多像青玉巨兽这种牌，是。关键是这个战况里面是个二二，我觉得这个时候不上不太好，就上了吧。你后面这个二二出来的时候，很可能还帮别人，是吧？做点事情。其实我觉得应该无条件先跳了再说，就绽放。对，既然有飞跳肯定是先跳。对面不给我压力，我肯定先把我的科技跳起来。对，是打一个猎人，他前期不压我的场，那我还不跳费？因为我防到后期，我有无数的回血，总归能挡得住。那我们考虑 Super GG 在想什么，他比较怕什么？雷鸣赤喉龙没有他，我估计就是习惯性的在长考。好吧，因为就算是雷鸣赤喉龙，对吧？也可以接受，也可以接受。我有横扫。那这边是出动物伙伴好一点，还是出鼠群好一点？出动物伙伴，如果是个猪，我就把二二撞了；如果是米莎，我就吃掉一。对，好像如果是雷欧克，我也可以撞出来。再上个鼠群，那就只能吃一，不能吃二。是的，对。这样的话，如果摆出一副驯兽师的态度，修波姐姐可能要横扫。解下了，对，他要不然就全解了，对，横扫打脸，对，变脸咬掉可以全解，就变脸把这个二一破开，撞开这个二二，然后砰一下横扫全部解掉，扫一下脸。那我们考虑一下，如果对面上血肉师，我上三一五加变脸，下回合横扫可不可以全解？也是可以的，可以是可以的，就我们先咬掉二一，对，二二吃一个上三一五，如果你血肉师架起来，吃掉我的三五之后，对，我拿二送掉，然后横扫血手师也可以全解，是，这是为下一回合这个费用不卡做铺垫。那这里是可以考虑上三一五，就考虑到对面血手师我们也能 hold 得住，对，也可以上。毕竟横扫打脸，总觉得亏了怪怪的，打出了一个打成了一个魔爆术，对吧？是不太舒服。打四点伤害对猎人呢，一时半会儿起不到效果。好，他果然是打了。这个鼠群还是要解的啊，那他应该是要横扫，那这样是要横扫，
那对方肯定是，虽然站起来还是有点恐怖，毫无疑问是一个三加一的态势。先看摸到什么，好了，三加一吧。黑骑士来了，我觉得这个黑骑士要立功，黑骑士砍这个龙，砍对面八分，我刚好留下一刀，对，这个不亏了，这个绝对不亏，砍个四八嘲讽，不可能亏。龙鹰，七五五愤怒，这个除了犀牛在场的时候有点用，其他时间都是很二的牌，随便没解。那我们虽然说思索一下，还是要打动物伙伴，这个是毫无疑问的。啊，是个猪。冲锋猪。这边看摸什么？还行。那要不然摊一手，下回合龙。那我是不是防一手血肉丝啊？还是老老实实？那我们摊就绽放加交友。对，绽放加交友，下回合龙，有没有道理？如果你血肉丝，吃过了。对，我们一脚踩掉。对，我场上还有一个三三，对吧？我可以把你换掉，好像还行，是，感觉不错。但我们从上帝视角来说，这个八四八一定是被黑骑士吃掉了。就是斯伯瑞瑞要想，哎，对方每个牌好像都带了个黑骑士，有点吓人。对，但是他这个牌已经逃不掉了呀。他总会有个东西被看。对，怎么逃得掉？不可能逃得掉了。这里是不是先看这一回合吧。对，是不是这如果下回合不能神凑的话，他这个八四八被黑骑士砍掉，他就已经崩掉，节奏全无。是的，因为他手里已经没有质量随从了，也没有过牌。好，他果然是摊了一手。啊，这是没什么问题的，就算被驯兽师又能怎么样呢？是。这边也没有牌可以打。选择犀牛的话，什么都做不了。只能打一下脸。那先开一张。他要是真犀牛的话，对方肯定是百分之百出龙啊，三一撞，龙一烧，对吧？场上一了百了，然后被黑棋一刀。要不然先鹦鹉看一张。鹦鹉看一张，就怕看到的牌不给力，对的，导致我整套牌就特别卡。那这一回合等于说是空过了。好像还是真的得看一张，不看一张。不是那么舒服，对，毕竟你上了一个二五，对面一个三三，对面任意一伤就可以解掉你，对，那我等于说是二五等于被卖了，白送掉了，白送了，这个犀牛不会愿意这样卖，对，就算对面三三吃我一下，那还有个三一我都补不了刀，不好，好，他想了想，犹豫了一下，这个犀牛送吗？其实是时间不够了，因为别的操作太复杂了，想不 了还是赶紧犀牛吧，对。既然绳子已经到这里了，再去看已经来不及了，那就打一个最稳妥的方式。那这边的话，是不是这个角度来说，撞一下踩一脚？对，此时不上更待何时呢？稳稳的一个黑棋吃掉。八加三，五加三。五加三。如果是十费，我觉得一定是五加三。对，因为贝磊就咬了。对对，我十费绝对是五加三。九费，我们想一想，如果真的上这个龙，他吃了这个犀牛，对方砍一刀，他下一回合可以野心之度变脸加个五，也能接受，好像能打，对吧？好像能打，真的吗？手牌都没有了，真的吗？不，这个从苏波这边的角度来说，对吧？对，就是不是特别崩，对，只是一般崩，只是我崩的有点多，因为没牌，对，倒不是场面我丢了。如果这回合选择五加三的最大问题就是对面一个狮子丢出来，嗯，刚好压住了我这个虚尊强盗，对，我拿这个狮子没有任何办法，对，就很不舒服。我觉得吧，他从留牌给加西森刷的角度，他也可能打这个十分用龙，对吧？他就算是退一步讲，他不会去防这个我觉得这不是这考长考之后，但是对于 Orange 肯定是特别简单，这回合就是砍秒钟砍了，有比这更赚的牌吗？没有，成长。好，那该解就解，五加三解掉，那就正好解掉。说不直接现在只缺一个垃圾层拍卖师，就是对的。他需要在两抽之内摸到过牌，一定要摸到过牌，摸不到过牌，这边还是想要过啊。他强行去过了一手牌，他觉得不着急。那这样的话只能打五加三了，还好摸的是个三费怪，要不然这个战局有点差。正好可以下。
他强行下回合最好是要来一个加基森。这里有什么非常舒服的打法吗？看起来没有，因为费用上不太舒服，不太舒服。先一，这个鹦鹉出一个犀牛，好像还可以。先一看一张，嗯，看一张。鹦鹉出个犀牛，再上个熊斑虎，撞一撞过墙，还行。或者鹦鹉出个狮子，那是最爽。其他的都不太好。对，这个四六处理不掉啊。嗯。上攻武器制射，上攻的话就是吃了，然后硬制射给对方一个硬币。对，这里我推荐先上鹦鹉，因为你上了鹦鹉也可以选择武器加制射。你先看一张牌都没错。如果你选择啊，他上多了一个一，哦，在这个时候其实区别，他这样就不带鹦鹉了，不是特别大。就这样吧。好，没有过牌，没有过牌，这一手特别伤。嗯。这个青玉是个四四，没什么用啊，对面这个场面四四没什么用。那我们考虑到留点牌给拍卖师刷的角度，嗯，我想先解一个，然后过了，很纠结。所以说这边还有好多手的鬼抽，比如横扫啊、野性啊。对，我觉得上回合有欠考虑。嗯，如果上回合选择五加三加变脸，嗯，没有打成长，嗯，可能会好很多。对，因为这样的话就不存在这个四加二，是非常难。就这个问题没有处理掉，对吧？对。对。SuperGG的考虑方向呢，是我一定要赶快摸到过牌，但是实际上呢，这样反而把场面让给了这个猎人，让猎人有两三回合的进攻方法，这样这个幼龙一弄得上。哎，先。一一看一下，看一下有不行丢这个幼龙对吧？哇，这是六八二潜行。哎，那我觉得先丢幼龙鹰，下一回合上血巨人加这个潜行的，很可能是个九攻，是不是游戏要结束了？好，这里一加三。对，由于 Super GG 这张牌是带了两张十双幼龙的，是的，这个六八二看起来还是对，要变成三血。好，这里又摸了个。哇，又鬼抽！快快快，咬了那个风度，他把那乌龟咬了，然后希望对方二三二加到这个螃蟹上，对吧？然后再丢八二，你摸个死蛇又能把场清了，翻盘。好，只有这一种方法。那我如果是 orange， 肯定是螃蟹加，这种是加那张渣，对吧？一定要把它变成一个九杠三。但是问题是下回合丢不了，只有九个费。那丢不了就先忍着呗，对不对？嗯。啊，这个雾赶紧处理掉。对面这么卡，我们已经优势很大。是。但是这个德鲁伊还是有梦想的，因为他加一森刷一波活下来，对吧？是就能翻，或者说很简单，第二张死蛇有龙，嗯，那就两个螃蟹 buff 一下。好，先看 buff 到没到那个，好，那就直接 buff 有没有到八二啊？ buff 的真是这个八二，上变九三了。那，啊，这个死蛇有龙解决不了问题了，攻击太高了，加到了怎么办？横扫不行，再见。好像是再见了，没机会了。是的，已经没有血了。嗯，那么 SuperGG 这一局就是死于特别卡手。对的。嗯。其实他的起手还不错，只是他一直过不到过牌，是他连愤怒都没有见过，好像。没有愤怒都过不了，真是难受。好，送了对方猎人。也是鬼抽了几手吧。是。不过也没办法，正好是被中速猎抓到了。是的，把对面猎人送掉之后，我觉得这时候德鲁伊应该无所畏惧了，就继续上吧。嗯，该上就上吧。嗯，其实这一场德鲁伊有非常好的机会，嗯，一费复服，两费成长，三回合打了一个绽放。嗯，而猎人一费卡手，卡手通过了。对，二费硬币跳的瘟疫属性，三费属性没有任何压力。但是由于 SuperGG 这边没有抓到拍卖师和字样，嗯，所以说就后续完全跟不上，居然被猎人用卡叉这种方式打死了。对的。Orange 还剩下一个青玉德和一个麦迪温节奏法。那我们从这局游戏看来，这个黑骑士肯定是不亏。对，制胜手段，制胜手段，黑骑士算是一张制胜牌。对，嗯，因为对面八十八，就算你上一个狮子，也会被卡住，也很麻烦。但是一刀就轻松搞定。对，对的，主要是你
八四八，除非制射他，你制射呢又下不了太多太强的牌，所以黑棋一刀还能下上四五，特别厉害。正好是这个德鲁伊只有这么一个大怪，就直接被砍了。是的，结果后续无力了。那我们看到了这边是选择了用德鲁伊、你这么黑，我拿青玉德跟你硬刚。Orange 的青玉德只有一张大地之灵啊，这个跟我们的理解好像不太一样。我觉得大地之灵这张牌肯定是要满编的，这加八甲满不满编再说，对吧？是，它是只有一张的。Orange 是放弃了一张大地之灵的位置，给了哈里森琼斯。那这样的话是一个千玉德的内战。是不是这感觉手风不是特别顺？如果这一场青玉德内战 Orange 仍然拿下的话，那只剩下一个法，是这个麦迪文节奏法。打这三套牌好像都能打，但是都不是优势，因为萨满嘛是个慢速萨满啊，有这个蛮荒之主卡利莫斯来回血的。是的，只是他跟我们的萨满不太一样的是，他没有什么五四五发现卡利莫斯这种，可能奶量会不足。那这边下方 JJ 的起手还不错啊。内战的话，激活滋养加艾亚黑掌，这三张是一定要留的。留这个那第一张的话要不要留？我觉得 Super JJ 现在是一招被蛇咬，十年怕井绳，还是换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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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换了，换了。好，来了张滋养、还是很不错的，跟刚刚那局的话还是区别挺大的。是的，这里也是说一下 ，Super JJ 跟其他的秋雨朵有一个质的差距，就是他四费没有带秋雨之灵，所以说他是。很容易出现像刚刚那种中期没有中间怪的问题，对，断怪。忍一手硬币绽放接激活哎呀，是不是最强的？应该是最强的。那因为激活哎呀了之后嘛，实在打不过还有滋养过。对对，硬币成长激活哎呀，然后接滋养，滋养，那么每回合都有施作，是，那就过了吧，应该是最好的选择。就算对方下一回合二费成长，我绽放了之后费用也是不亏的，对，而且我先上阿雅就是王道。好，这边没有成长，慢了很多，没有事情做，变个脸吧。 Orange 只能过了。我想好，还在纠结思索一下。看起来 Orange 只能三费上郊游，四费四二三。那没什么选择，只是拖延一下。嗯，可能是演出一个我有激活的态势。这怎么演？对方没有任何怪，变了个脸。有激活我也许可能不跳，对吧？是吧？但是有成长我一定会打啊。如果要演成有激活，就把那个青绿之灵一直锁定的放着不动，对吧？一直放在那个牌上，然后变脸。主要实在是不知道他在做什么。我们帮他解释一下。是啊，这里原计划没有问题。每回合都很顺，他会不会想？不行，拼一枪实在太傻了。而且原计划你现在来打，下一回合甚至你要拼的话，可以拼陆亏。还是先绽放了再说。先绽放了再说。没什么问题。那么下回合是陆亏还是激活哎呀？都可以。一般来说，我推荐先激活哎呀。把场面打光之后。你四费占一个陆亏， 对面五费的话他横扫是解不了的。对的，当然 Orange 这边应该也是一个唯一解，只能上交友，只能上交友，没有任何牌可以上。那当然这里还是换掉黄雪横扫，万一对面卡手卡一个横扫呢？啊，算了，直接打脸。你横扫交友我是赚了，因为横扫我先手。
对吧？对，我可以上青玉吧。哎，激活阿雅，这里有点纠结，是可以考虑赌陆亏的，对吧？陆亏就是赌对面没有任何一张打四，但是对面有愤怒也可以捡，横扫也可以捡。对，对，就是赌的比较大，但是是可以的。如果你激活阿雅的话，下一回合好像多了一个选项，就是陆亏大地之灵，也不是特别的舒服，对，不大好吧？嗯。那这里我觉得就是两种选择吧，一种是激活阿雅，一种是陆亏激活成长，下回合再阿雅。单一个陆亏裸在那里实在是太傻了，感觉好亏啊，太弱了，还是激活阿雅吧，最好的。激活阿雅啊，带一个22出来。九宝之间唯一在想的就是要不要换一下，这一下对面没解，想一想觉得优势嘛，为什么要去赌？对，其实你四倍跳一个阿雅已经很厉害了。这里肯定是过了，那现在 Orange 非常难了。激活，这个激活还要留很久，现在没有什么东西适合它。青玉之灵不动，解了一过了，打脸过。青玉之灵肯定要解一个一的，然后打一下脸，对吧？也只能这样。是啊，横扫实在是太亏了吧？没办法交啊，这个是。我们留着吧。先青玉之灵，先长着。对面已经33了，我们我想，哎，他要横扫，不太好，好像。好，扫了。这个选项呢，说实话。好，我们看到了 A 组一场关键战吧，我们该都是3-2战胜了阿丢。赌陆亏啊，这已经是对方都交出横扫了，对吧？你可以，你实在不行你就陆亏大地之灵，陆亏让他多一点血。对，再一个，但是其实六血是没有区别的嘛，就一个愤怒的区别嘛，对吧？因为对面场上有一攻，只有愤怒有区别。对，就愤怒的区别。他因为他刚打了一个横扫，愤怒的区别是有的，是，愤怒变脸只能打4，配一只能打5，如果你陆亏大地之灵是6血，好来了，就是因为你刚刚打了横扫，就打你这个薄弱的时间，看看能不能神抽。好，这一招如果抽不到隐形之怒，是和横扫就崩了，看一下有没有四攻，没有，没有，那这样这个陆亏解不掉，那就崩了，那我觉得。这局游戏应该是快要结束了。对，就虽然说 Orange 还可以再抵抗，但是已经很难回天了，很难再翻过来了。对，如果 Orange 有个什么尤克萨隆之类的，还能帮他幻想幻想。陆亏滋养的话，相当于净赚了5费，打了一张滋养，对，赚了5费加一盘，这个优势无穷大，而且不涉及后面再过愤怒啊，对对对对，再过隐形之怒啊。关键是你很可能下一回合你还解不掉陆亏，对对吧？这里 Orange 非常难受。先把4费打了，下回合激活奉献龙。不一定能处理，但是这也是没有办法的办法的。实在处理不了，要不要把大地之灵切掉？好，摸一下。该打还是要打的，打青玉吧。要不要贴掉？不贴。不贴。好，直接滋养。好了，那滋养至少还有一个加八甲加四攻，非常可怕。看看有没有愤怒之类的东西。成长。血捐强盗。愤怒。愤怒有，打愤怒。那愤怒打了。如果想活的话，甚至可以愤怒打23，继续挂一回合。没问题。对方还是老样子了，没有解牌，仍然解不掉，对吧？如果你愤怒打35的话，对面就是刚好激活奉献了。对，有，主要这个墙过得很不舒服。你拿7攻去过了一个5血墙。对对，而且他其实只有1攻。对，就是他反打造成的伤害远远大于他其实是个1攻怪。一攻怪。对，你花了一个打4的愤怒加一个33去过，你花了大概8个费的样子去解决这个问题，不太合适。
如果没有愤怒，可能是用咬丝变脸过的。对，愤怒的话，你可以打掉二三，先不理。看这里就打得非常的好，可以。说不定还有什么金玉护符之类的东西摸上。啊，巨兽过了，过了，过了。那就过了。那这样的话，奉献楼也解不掉。我的天！还是解不掉。怎么进行下去？没法玩了，费用也不够。那我们看一下修波基金这边，下回合可以。636，打4回8，各种各样的方式来操作，十费之后可以拍卖是双成长。他这个青玉巨兽一拉一下去之后，这个陆亏就不是解不掉的问题了，这个陆亏不可能死了，就是根本就打不完。现在修破基金是要牌有牌，要场面有场面，要费用有费用，Orange要什么？是，那就再翻一打了。你立的这些三五呢，在后面这几个回合的青玉面前根本就是浮云。是。主要他们没有攻击力，不能去解陆亏。对。Orange想激活，算了吧，算了吧，有个拍卖师的算了，算了。他在想要不蹭一下吗？不好，因为这个回合再解不掉陆亏，你不蹭一下，你肯定是永远解不掉陆亏了。好，这边。这个陆亏已经圆满地完成了他的任务，但属实来说，这两个三五还挺烦的。嗯，那我们六三六，大家都卡住。六三六，然后打个加八甲，把咬掉其中一个。下一回合实在不行，可以加一层刷一堆牌，对吧？对，也可以先把类似于奉献龙啊这种都打掉，拍卖师留一留。嗯，也行。这里直接打848的话。打奉献龙只有一张横扫能解决问题，也是可以的。嗯，直接打奉献龙的话就是也可以。嗯， Orange 的这个青玉德是不可能是丧心病狂的带什么黑骑士这种东西的，所以也不用太担心。是的，青玉德是非常自我的一套牌。不需要没有卡位带黑骑士这种牌。时间不等人，就不急急想把546丢上去，但是费用上特别难受，如果十费肯定是5+3+贝脸。嗯，那这个情况还选择六费，还选择资源最大化。好，不交了，因为交了也不太赚吧。这里就是卖了个破绽给别人，看你能不能抽到呗。哈里森，哈里森没有用，还解不掉。要解就大地之灵激活。什么什么石生幼龙这样解才能解，太傻了，还把自己都A了。对，我想单交一个激活就能解，不交激活也能解，233送掉，石生幼龙一拍，一五跟陆亏换了，对，激活把31咬掉，对，我加一个48，你加一个42，还可以，看上去好像形势还行。但是实际上奥运之也很清楚，因为牌差和费差都差太多了，对方只要但凡有任何一张过牌，自己都挡不住。时间不等人，算了，这个最起码还行。那我们先苟着再说，后面的事情下再等神抽。对，下回再。好，那激活变脸不咬吗？不咬就是送这个48龙。那48送掉了。嗯，这边可以成长一下848，也可以5+3+贝脸。就我觉得可以，完全可以不用急着加吉森。对，加吉森可以，一定不要打这么多。对，可以选择5+3一个贝脸咬过去。对，他这边选择了，好，用永恒之路贝脸，然后再变个脸，然后42还可以继续压场。那导播告诉我们，一次抽艾尔黑掌的概率是5%，那抽拍卖师的概率是10%。还有别的有用的吗？滋养太慢，太慢了，而且有546的啊。对，就算有拍卖师也不太好刷。愤怒，这个546一下，你打任何一张法术都是给对方加基森刷弹药。对的，而且手里已经有加基森了。那还是那怎么办？你还是该过要过牌呀、啊那就愤怒打了，然后上个哈利森琼斯吧，先过一嘛，先过一看看牌。 对，哈里森变脸
夏侯哥可以变脸滋养，对吧？对，我们幻想战场，然后能把牌补回来。对，幻想不送对面更多的硬币了。是。好，又一个是绝人强盗。哇，他是带了两个，啊，直接开刷了。对，加吉森。如果这张刷的不好，比如不是横扫，对吧？我要继续刷。哇，继续，那肯定是直接成长激活。嗯，实在不掉无数。哇，哎，要不要先洗？全是法术。没有。这里可以把牌库刷到七七八八。好，这个护符啊、绽放啊什么的，该打打一打。我最好是能把下一个加吉森刷出来。不影响自己永动，大地之灵还能再加，没有选择洗，嗯，直接压下来了，嗯，我觉得这个选项挺好的，因为对方并不会有尤格萨隆这样的东西，我只要压住我就赢，那就直接绽放吧。其实选择的话，如果你要洗，你就是看到护符的第一时间洗，对，先洗，然后后面洗出 N 个护符，这样会好一点。好，实在不行留这个护符保底嘛，把绽放打了，对吧？对，先绽放，嗯，不急。好，刷这张滋养，虽然不是加圈也可以了。我承认。好，这回刷了太多的牌了，机会了，这心理考验啊比较大。看对面表演了这么久，这边就是请开始你的表演。好，我表演了，再见。好，双方呢？那这样的话，苏姐姐是千玉德跑掉了，现在是比分是1-1。嗯，这边是萨满加牧师，嗯，另外一边是德鲁伊。加上他的法师，现在 Super JJ 的目标呢是希望拿自己的这个萨满抓到对方的青玉德，因为他自己的这个萨满呢是一个带了石球防御、青玉之爪的压场型嗜血法。是。而 Orange 这套法师，因为他带了哈里森，嗯，所以说去掉了烈焰风暴这种 AOE， 嗯，所以说他可能会不太情愿上法师。嗯，我们看一下他的选择。他的这个法师呢非常有想法，他带了一张奥秘吞噬者，对，一张奥秘吞噬者，一张哈里森琼斯，对的，这样的话占内战吗？一点 AOE 的位置，是，这个奥秘吞噬者呢在打什么兵法呀，还有这个麦迪文节奏法的内战中啊，非常的可怕，是，只不过这一次因为他们没有都没有节奏法，没几个法师，很少啊，欧洲选手带的还挺多，中方选手比较少。好，我们看刚才的那一局制胜点，这边陆亏贴皮解不掉，嗯，可以说在这一手之后，这局游戏就已经结束了。对，上面就是周波直接一路碾压过去啊。这里也可以看到 Orange 解不掉这个陆亏，非常沮丧。是的，实在是没有办法，因为刚刚前一手打掉了横扫，那看到这个陆亏，一点办法都没有，望陆亏心叹。这边是没办法，一边是。硬币绽放激活爱的感觉，一边是变脸库，对，确实是没办法打，差太多。好，现在对于 Super JJ 而言的话，他有一个主动权，能抓对方的牌。果然是萨满，对方上了法师，那这把很依赖雕纹，雕纹能找出什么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制胜点。对，哈里森和麦迪文就换掉吧。嗯，麦迪文法的麦迪文其实不是那么的重要，对，他是以打后期特别厚的卡组成，他才很重要。对的，打一些没有，直接找芙蓉去了。对，打一个没有进攻的卡组，这个麦迪文就很厉害了。好，还不如刚才，确实如此。因为为什么不重要呢？因为这个。节奏法呢，它是可以直接撸脸打死萨满的。是，这道牌前期要把自己当做一个强血法师来看待，拿芙蓉去抢。是的。后期再靠随从去补伤害，法术补伤害。嗯。啊，一配合无事可做，过。芙蓉有没有？没有。没有。这一抽好像特别鬼抽。是，因为没有芙蓉，没有秘法学家。嗯。那么一二费全卡手就非常难打。那这边的话转个图腾，在打萨满的时候，这个冰箱这张牌呢是希望自己从2223那里抓出来，而不是自己摸到，摸到都是浪费手牌。对的，现在最重要的是来一个两攻怪去拆图腾，
那没有是不是要跳三二？你一定要跳，实在不行下回合过牌嘛，对吧？是的，对，先压一个二二，至少能吃掉你的图。这里面是有可能发现 A O E 的，特别是术士有一张 A O E。哦，一个法术都没有。五一七进攻性太差了，那我们拿一个四三三吧，拿个四三三，因为他保底是个五杠五，对，对，五杠五就不亏了。对，虽然有可能吃个退化吧，但是这个牌肯定是优于其他两张牌的。该怎么办？这个五四七嘲讽属实弱了一点。对，有一张牌就是那个野兽，四七白板，如果控制两个怪，双头鹏，对，双头鹏，那看起来就比这个郊游要强太多了，强太多了，要强太多了。那个双头鹏之锤也没有任何可用性，没什么用。好，嗜血已经来了，那这边肯定先上二杠四，对，下一回后面躲一个过牌，不是很希望在打法师的时候损失太多东西。图腾这些东西都是战斗力，思索一下，该丢就丢啊，这有什么好想的，对吧？是的，由于自己是带了两张锦鱼人水玉者，奶量非常足，就算你喉咙吹过来，对，我还有其他的呢。这个元素萨呢，他没有带五四五的原因，就是因为他把葵雪的牌带齐了，是，所以说他可能觉得自己发现卡利摩斯也没时间丢。干脆直接压场打嗜血，一波打死。那这边的话好像过不了这个墙，那很纠结。过牌还是？过牌是手牌最大化，雕纹可以不亏节奏，挂冰箱就是。要命的话就是下回合可以出。他为了下回合丢四五五，他挂冰箱了，这是可以接受的。吃掉上一个马桶，非常难打了，两个三血，对的，怎么办？关键是这个马桶你还不能不解。火蛇，火蛇是一张不错的牌，对的，可以让自己产生的随手有战斗力啊。既然你选择了想下四五五，那就只能下这个四，对，该下就下吧。先压个场吧。那这边是交一张牌来解，看交哪个。哇，又一个火蛇。要不要交火蛇？火蛇要送两个。火蛇，不是很舒服。再摇一个新的。对，还可以吧。交寡，我觉得会更心痛一点吧。我们想想这个退化，在打这个牌组中有没有特别好的退化单位？没有什么特别好的。对。但是吃退化的东西还蛮多。比如说你火门出来的，对，红龙啊，麦迪文啊，红龙麦迪文退化其实也不一定是退化向好的方向，对的，不好，有可能会退出一个特别强的牌，可能就只有火门里面。我觉得这个牌吃个退化是可以接受的，这个退化打完之后把火蛇也打，他摇一下啊，摇一下，那应该是上火。好，他刮了，叫刮了。我觉得这一手是不是这个刮是不是叫的有点草率了？这个刮好像是这个对阵中非常重要的一张牌。对的，这样的话就是保场面开始血。他想很快的结束这场战斗了。那 Orange 这里不能上五五了，需要去找 A O E 了。对的，他应该是感觉到了压力的，因为对方打得这么激进，明显是嗜血已到手。考虑到六费实在不行，可以陨石拍了二次。然后旁边两块也会死，上五五也能接受，但他还选择奥数之会去找一下。这样的话，他带了火山药水的。他有两瓶火山药水。没有，雕纹，找 A O E 雕纹吧。雕纹找一下。暴风雪、呼啦、火山药水都可以。那好像第一张是龙吟镜像，第一张。镜像。拿一个镜，奥数飞弹吧。奥数。飞弹镜像的话是两，飞的应该不是很好吧？拿个熔岩镜像，我觉得也还凑合。熔岩镜像定谁呢？一会儿火门砸出来的牌啊，对吧？太慢了。对的，因为你火门七费，这个东西要四费。奥数飞弹的话是一个零费奥数飞弹，但是竞技链主要是本身是零费，对，净亏了两费，太亏了。奥数飞弹就是亏一个小费，亏一费还是能接受。熔岩镜像是这张牌。不怎么好用，可能没什么用啊。没，因为这张他拿了一个解牌吧。那从这个回合开始，他要承受一定的损失的。这里如果要上火元素的话，火元素一定要放在最右边。这里要
啊，隔开位置防陨石术，对，就不要把火元素放在人群中间，那样很亏。啊，图腾中间，这里没有人。好，现在就是有一个问题，就是刚刚对方雕文到底发现了一张什么牌？由于不是秒拿，所以可以猜一猜，对吧？是。有个大致的估算。对面找了这么多牌，嗯，我觉得要尊重一下，对面是有 A O E 的，嗯，有 A O E 的情况下，我觉得铺卡是不合理的，嗯，那唯一合理选择就是火元素。火元素。如果你要卖怪吃 A O E 的话，你可以考虑卖一个火蛇。对，嗯。其他的就然后图腾。我觉得这里火元素还有好处，就是你下一回合可以打火与精灵，然后启动这个卡利莫斯。对，就是火蛇还是火元素。嗯。那要不干脆摇图腾过了。啊，火元素了，放在最右边。啊，这里一定要注意一下站位，对，站位很重要。你要放在最左边的话，对方哎开开心心一个陨石把这马桶也砸了，非常难受。啊，但是这边就是没有优异啊，怎么办呢？忍一手的话呢，是可以把刚刚发现的这张荆棘链打了，但一打你就告诉对面你没有优异，对方疯狂补偿。陨石砸左边两个很亏，砸右边那一个更亏，陨石这张牌应该考虑暂时会不打。那不打下一回合损失承受的血量有点多，那要不要荆棘链吧，荆棘烈焰把火元素打了，对，你想我叫陨石术也只能打一个火元素，嗯，那荆棘烈焰解掉你，陨石毕竟可以解掉左边三个，他如果强行陨石把这个温泉元素砸了，把旁边两个带走，嗯，就解三个。我觉得最大问题是没有火门，嗯，如果有火门，我就一定砸掉温泉，对，火门砸火元素非常完美，对，忍你一脚呗，但是你没有火门啊，嗯。好，他这里选择了这个学法师禁忌，然后这样过一张牌强行去找这个火山药水去了，因为加了一点法强嘛。这个学法交了有好有坏吧，我只能说如果真没找到你就没有法强了。对，因为火山药水打二到打三，嗯，还是有差 差距，还是有一些的，嗯，有质的差距。那能清掉火蛇和不清掉火蛇差距太大了。对，火蛇马桶，嗯，都是非常烦的。我想好了，这一手对方摆明了要过牌。SuperGG 难道想到对面特别卡，我要不干脆退了他，反正没用，不给他过了。其实可行，因为我们也卡。嗯嗯，退他不让他过牌，然后下个火蛇打点伤害，对吧？对，就再打个一过了。嗯，打一个火雨精灵，如果你不好处理，我就试血一波把你的冰箱给他抡出来就行了。时间不多了。如果你好助理，我可以卡利莫斯，问题不大，大不了卡利莫斯一地土豆。想了一下，还是大小窝没有招退，嗯，让对方过牌了。哎，有没有 A O E？ 直接开视觉打过去了。直接视觉。这个伤害打的不是特别的多，3、4、12，嗯，加个两点伤害，五费打12还可以吧？哎，我觉得这么激进的话，要不干脆就火蛇视觉。这样是有可能面临一个问题，在于你打不死对面，因为你只有一个嗜血。对的。要知道对方的这个牌呢是2个322，然后两个冰箱的，就他拖着拖着，如果把你场清了，红龙吹自己一口，你就打不死他了。但是我们看到 Orange 的牌特别的卡，什么都没有。我想，那要不先发现一张？发现也太……对方把唯一的嗜血打了。对吧，这应该是个提示，把唯一的事情打了，这个时候是不是应该要忍痛把陨石砸了？陨石砸了只叫两攻啊，那我跟我点了二又有什么区别啊？但是马桶没了呀。对对吧，因为你这样让别人抓青玉闪电，是不是好像给对方叫杀我的机会？好吧，那就打了。那肯定要砸了，我觉得这个时候一定是要砸了，不砸了对方抓青玉闪电真的要叫杀我。但我觉得这时候可以商讨啊，可以商讨，就是六费没打，嗯，七费再打，就感觉自己给了自己一巴掌，是很蠢的样子，非常难受。那这边就下个阿雅吧。阿雅是能防，完美防 A O E 的，所以说阿雅这个出场，对，可以等，没关系。对面如此之卡，要不要把火蛇丢下去？
4点攻、6点攻、8点攻，加个爪子10点攻，打刚好打不出来。打了，打到一，打上一的话你就不能点我的这个，对，不能打这个蝙蝠，否则是赌命啊！你上怪打蝙蝠也是赌命。是，这个相当于我自动防 A O E 了。嗯，因为你 A O E 的话，就会有很大概率把自己 A 死。是的。这个法师是没有什么几个牌可以活下自己的霍山药水，还能坚挺的吸收一发点伤害的。嗯，我求。哎，我们来算算轮次。如果 Orange 是九费，可以红龙吹过去赌命。嗯，但是你现在就八费。对，八费就意味着你下回合可能要红龙吹自己。他现在连火门都没有，嗯、对吧？伤害，我觉得最大的问题就是这个六一。嗯，怎么办？因为这个东西防 AOE， 嗯，我 AOE 打不了。如果能打 AOE， 我完全可以奥数智慧去找下回合 A 了你冰箱。嗯，我想322去找神圣星星是个出路吗？神圣星星的话，火蛇有伤害的，火蛇没死，但最起码把那个王宇处理了。是，如果说。那你总不能火球去砸火蛇吧？他322去找的话，是有可能找到什么强效治疗药水这种东西来续命。好，他上麦迪文了。什么？你想跟我玩个游戏？这里机智一点，就留着那个6-1。对，这个蝙蝠不捐就完事儿、嗯。对，只要不中那个6-1，其他随便随便无所谓。其他的怪换一换吧，什么图腾啊什么之类的，把麦迪文换一换。卖了31，对，打个大漩涡，再卖一个，然后6-1放那，打一下你的脸，把冰箱破了，完事儿。对，转一下，然后大漩涡送了大漩涡、先打大漩涡，先打大漩涡，送了法强，嗯，摇一个图腾，嗯，上个一攻的丢最左边，对的，就搞定，完事儿。这个六一只要不死，对面一直很纠结。哎，这个一一也是一张很烦的牌，因为他一次 AOE 死不了，还得加一次火中，是、很烦。摇个 Orange 已经很难了。嗯，要不不摇图腾了吧？打个元素，打个元素就过了吧，留个格位置，对，留个格吧。好，留个位置，嗯，留个格，反正这个图腾我要不要也无所谓了，我大修都打完了，对吧？是，对。怎么办呢？怎么办？既要顶冰箱，这场攻也很高了，又要打出伤害，你没有时间吹红龙。嗯。不过其实从 Super JJ 的手牌来说，你算吹红龙，我也能奶回来，所以问题不大，怎么都不会输。好，我们从上级视角来看、，Orange 已经是死局了。嗯。那么在他的视角，他还试图冰箱苟活一下。嗯嗯。哎。哎，想想这个雕纹能有什么改变吗？找一个什么会好一点？找冰环，对，这样的话可以喉咙冰环，对，是他唯一的冰环。冰环，哇，真的有冰环。那这样的话，如果喉咙能救，喉咙冰环双火山药水 A 了你，我的天，这也可能是。然后我用喉咙来脆你，对吧？嗯。甲虫谷，我的最爱。啊，这个回合还是要顶的，该打的东西要打掉。这冰箱必须要打，冰箱是肯定要挂的。这你就算浪费这个麦迪文法杖，你得打，你得活下来。那么，没想到 Orange 真的用这个雕纹找到了冰环，这样的话可以续上一点点。嗯。这里毒蛇我觉得清了吧，这个毒蛇有点烦。现在。我觉得是这样的，把那个嘲讽罢了，现在送在二，对对，这个嘲讽也然后那个一二就可以跟那个毒蛇换了，嗯，或者用右边那个也可以，对，反正送一个怪，青眼格子出来，续一个元素，嗯，保持自己有卡利莫斯，再丢一个一倍的小元素上就可以了，嗯。当然我觉得对面能打出红龙冰环应该是超过了 Super GG 的考虑范围，不过 Super GG 如果他仔细思索一下的话，嗯，也应该能想到只有红龙冰环能救，对，能救，或者这样，红龙吹这边自己挂冰箱，下回合15斩，这是两种
就制胜方法，制胜方法，其他所有的牌都是富裕思路一条，富裕。好了，红龙兵团救自己，是。红龙兵团救自己的话，好像还得依赖一下这个三二里面出的是什么东西，还得去找个 AOE。对，要不然轮次真不够。他来 AOE 的，我不知道，都带了一些什么啊？我们看到右手第一张对吧？奥秘吞噬者，左手第一张，一会儿在这什么伊蒂斯、哈里森、琼斯都来了，什么都奇怪的。好，十五血打不死了。对，十五血打不死了。首先有一个问题是你不是很希望被这个红龙踢一脚的，因为踢一脚是加快轮次，如果对方真的有 AOE 那就翻了。那我们想一下怎么赢。那可以解掉，如果直接凯伦博士怼脸一刀，下回合青玉闪电加回溯，那么自己这样的话刚好十五伤，刚好能杀自己，是不会要不要赌这么一手，刚好能杀，刚好十五点。如果对方没有更多的回血，只输一手冰环，对，或者第二个冰箱，第三个冰箱，嗯，那对面的雕纹已经开了，两个雕纹都用了，两个雕纹都开了，对，名牌打出来了，只输三二二了。但是我们只能说，因为这个随机法特别随做的随机东西，那这里也可以先把六加四打了，好，这样先把六加四打了，下过再八，区别不大，对。然后卡利莫斯一下点死，这种呢就是有第三个冰箱就要翻了，哭晕在厕所。没事，你说他有第三个冰箱，我看也不太够，还在第四个冰箱。对，他一直被 AOE， 他场都清不掉。对，找吧，找吧呀，这肯定要三二二的，要不然怎么都是交叉局。找冰环对吧？对面就算卡利莫斯，你格子满了。对啊，对的。找冰环，刺不掉。找冰环，冰环是能救的。对，其他都不行。冰环，暴风雪不行。对，必须冰环。冰环。大王不是不是二二萨瓦斯女王思维窃取熔岩镜像都没用，思维窃取偷电疗也没用。思维窃取有用吗？没用，因为他场上的怪都能动。对，不，你偷一个电疗全清了，但是对面砍了可以下怪一下子嘴脸就急。那我觉得还是拿个思维窃取吧，因为别的牌肯定是救不了对吧，思维电疗的梦想对吧，啊，电疗也没有，温泉没用，没有用。 Orange 已经没有 AOE。 对，好的，那这样的话，这个苏布 JJ 的原著萨是走掉了，现在比分的话是一个二比1，抓到了，这就是优势。是的，那他最后还剩下一套环木。苏布 JJ 的这个牧师呢是都可以打，因为他毕竟可以卖个希望来拉刷刷。有莱拉嘛，一切都有都有可能，打不过嘛就开包找找，打得过就莱拉刷刷。好，这不出意外的话，可能 Orange 会先拿德打一打。因为现在这个法师，法师好像手风不是特别顺。是的，而且最重要的是打这个法师呢是有可能滑铁卢的。哦，没换，没换，你这个刺客这个小软看着你的麦迪文不得开心死啊。不会总归都要打这个对阵，所以算是跑不掉嘛，没关系，总归都是要打这个对阵，先打后打吧。再说毕竟对面只有换了还是换了，换了肯定要换的啊。从这个真正的对战中来说，大家平常打到这个时候也是应该换就要换，因为这个对方这个牧师实在是奔着你这个法师来的，不太舒服。好，由于 Super JJ 这套是个环木，所以说呢，它不存在翻倍星火，除非它莱拉抓出来，否则不存在翻倍星火的可能。莱拉是有了一切的可能。对，倒是有可能前期给青玉造成一些威胁，因为它前期什么好奇的银根草啊，加杀什么三三四啊，先出两个怪慢慢摸你是有可能的。那么我们看到的德鲁伊是换完的手牌，
对，这是最差的没有之一了吧？我想不出，更差了。我看看他的牌，他是从把最后三张抓到了。我觉得最差的应该是，始终庸龙，始终庸龙，哈里森，对吧？应该是最差的，连区域都没有，还有点用，都没有，炸了。啊，这个棋手实在是天怒人怨，没什么，只能靠神抽了。全部靠右手第一张。哎，绽放。但是这边牧师的话可以沿术士北郡对强行烧牌，因为他是后手，他完全可以烧个三四张，而且还有银根草可以过很多。对，嗯，这个牧师把节奏提起来是很吓人的。Super GG 在想要不要留着沿术士硬币环，嗯，不上了北郡，就是如果我把北郡丢下去，吃一个愤怒，嗯，我过不到牌，是不是要崩？对对。他这个思考是非常有目的的，他正在思索，非常有目的性的。好，这里选择过，我觉得是可行的。是的，防一手。因为我两费上两费，嗯，三费上三费，嗯，四费的话，北郡严肃是硬币划一下，对，哇，无数的牌。我觉得是这样的，如果对方一费打了这个护符，我肯定是上北郡的。如果没打护符，我可以忍。二费我上二三二，如果你愤怒我，你就没有跳三费，哦，我觉得可以接受，对吧？没绽放。那这边的话打了一个护符，好，这里摸了一个苦痛，要不要出呢？此事不下更待何时呢？唉，很纠结，计划又变了。对的，我只能说计划有的时候赶不上变化。他如果把这个光照元素留下来是可行的，因为配莱拉可以把莱拉做成无敌状态。对的，对方 Orange 这个解牌是没有的，什么解牌都没有，看到这个莱拉只能哭。我们看 Super 之间每一回合都陷入长考，嗯，他究竟要怎么选？嗯，现在对于 Orange 来说是特别卡，对于 Super 之间来说是特别多选择。嗯，好，选择上光照元素了，因为光照元素上了之后呢，还有什么严肃是烧苦痛的可能，对吧？先都留一留吧。是的，那这边终于可以进行绽放了，抽了一个愤怒，该绽放还是要绽放，要不然你左手那三张牌在哭泣。其实吧，你要不要愤怒打人牌？愤怒了，下回合再绽放，反正没事做是吗？反正。四费绽放也是接六费，你先绽放了，二不是被白吃了吗？有没有更多的需要愤怒的怪？比如说北郡，北郡啊，苦痛，对，严肃是，对，好像很多，都比这个二三更需要去处理，好像更多。再者，如果我打了绽放之后，我是不是神抽的可能性是多了很多？好吧，我们看两个选手陷入了长考，嗯，绽放还是要绽放，还是选了绽放。对的，让费用舒服一点肯定是没有错的。这个回合可以能玩的事情好多呀。严肃是北郡硬币环，嗯，现在只恨一手，就是这个一嘛，他会被烧死。没事，过四张可以了，先摸四张，嗯。这样的话自己手里是七张牌，嗯，再做决断有没有真言术盾这种东西。对，这里只要把这个光照元素做成一个大哥，那这个德就要报警 了，就要报警了。这里再还就要爆牌了，再还过四张是手牌刚好啊，刚好，然后，嗯，然后打一张牌嘛，对吧？但是，嗯，但是问题是打什么牌呢，对吧？除了北郡没有牌可以打，打这个痛就有点烧自己人。两个痛，好，那就爆一张吧。我觉得爆一张也不能，尴尬，烧自己一下是不是？这爆特别蠢，就爆一张，爆一张吧。啊，没有没有，选择烧了一下，啊，真烧自己了。好了，那这样的话
虽然过到了很多牌，但这些牌呢好像不是那么好用，对面是有点伤了自己的场面。裁剪 对下回合六配，对，至于七配的话再抽吧，再一我、哦、这个德鲁伊真的是卡，想打成长也可以，成长贝雷，嗯，对面这么多牌的情况下，我觉得北郡你可以先不理他，先把光照杀了怎么样？可以，拿北郡做成一个高威胁牌不如光照的威胁大，光照毕竟是一个费用压缩的卡，对，可能会让他把，因为你要知道光照继续活着的话，对方什么银根草可以摸一个一费成长，完全可以在费用上追上你，非常可怕。你现在十张牌一定是先把牌都打成战斗力丢下来，而不是在那里北郡去抓抓抓刷牌，没意义。对，那这里的话三加一强一点、嗯、如果说奥基尼的话有点怕横扫，对面这么卡，他仍然没有过到他的制胜手段，就是开包和来了都没来。想一想，首先呢他手牌的这些牌光照元素肯定是不考虑的，一定是配莱拉去打的、嗯、其他的牌呢三加一可以把这个北郡做成一个应该不会死的牌，应该是可行的。那这边先加，嗯，然后三六加一个一四应该不会死。好，来了，来了，到了，来了。打这个对阵中我强烈推荐莱拉，费用高点再说，多杀几个震爆、嗯、是的，能解决问题的，甚至下午可以二加三、嗯、把这个光照元素变成一个屁股非常大的怪就死不了了。 对当然这里我们肯定是先交痛啊、这里肯定是要痛的，痛加银根草，痛一个三六，嗯，怎么样，痛加银根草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有必要再上一个三三四吗？保持场面最大、可以考虑先不上，银根草拿一张牌的话，下一回合如果你莱拉真的要强行，我想想啊，下一回合好像刷不了，拿一张什么比较好呢？要刷牌，我觉得还是八费或者九费刷，再刷吧，九费刷比较好。就是我们把手牌都打掉，然后他把光照打了，他要冲了，那就是痛掉两个，嗯，然后暗影世界找真言书盾来保光照，也可以不找啊、也可以就不发了，或者不发也行、嗯、啊，那这样的话是逼对方来解自己，他觉得你这么卡手你总归有牌要下，八四八很卡，八四八不行啊，什么都干不了，八四八是送对方下一步，愤怒，要不先愤怒过，横扫愤怒变脸，打在光照上打一，嗯，如果搞不定、嗯、横扫北郡变脸把光照杀 了对、嗯、如果有比如说哎呀青玉巨兽啊、嗯、就丢，但是最简单的办法就是连丢两个八四八，反正你牧师解我一个四杠八还是很痛苦的，对，你也是知道的，反正你过不来、嗯、但是牧师可以加血呀、啊、就反正北郡过了不管吗，就不管你八四八，好，他决定把光照杀了，他知道自己的书面在莱拉手上，嗯，小软没有用，那丢奥金尼吧，两张光照元素都死了，嗯，其实第二个光照元素丢不丢两可之间的，但不丢我觉得更好一点，丢了的话莱拉刷牌的能力就没有那么强了，是的，啊，这里可以奥金尼毒奶一口，撞奥金尼奶一下，下一回合对方八成是要打史上九龙的，现在已经没有节奏了，嗯，牧师没有抢节奏的卡了，嗯，他留下这个暗影世界呢一方面是为了莱拉，另外一方面是为了可能觉得自己这手上的牌打不过对面要开包了，是的，压了开包之后再发现开包来打，好，银根草找什么呢？青玉绽放吗？看一下，愤怒啊，肯定是愤怒。其他两张牌不存在。嗯，我觉得先三三四，可行，给这个银根草加起来。嗯，这样的话，好几个怪屁股都很大。嗯，下回合再来解。激活。这是鬼抽。八四八。那只有八四八了吧？八四八激活愤怒吧，不太好。那不是手牌都没了。对啊。
先八四八过了，嗯，下一回合再说呗。第二个八四八就可以把你全 A 了，对，对吧？对，你不可能解我的四杠八。哎，伊利斯逐进来了，可以伊利斯加找卡包，但是这样的话场面太差了。嗯，要不要伊利斯加愤怒？伊利斯愤怒，两个外把那个把那个龙解了。然后占一个稍微血量多一点，比这个三四，这样烧不掉。有其他更好的选项吗？没有，因为奥金尼加血要六费。嗯，虽然这个愤怒打得很亏，嗯，只打了二，但是我们用奥金尼加血的话，是不是更弱？先用五加二，下回合再用奥金尼。哎，他直接开始看。你又去找了连接治疗，然后强行奥金尼连接治疗来过墙，解了少亏一点，但是自己要掉点血。嗯，自己也掉五血。嗯，好，那对方始生幼龙咬一口，再来一个开心一下。哦，过牌也来了。现在这个青玉德有个最大的问题是在于这个牧师一直在压他。没关系，这个八四八你应该过不来了，实在不行我就把那个奥金尼杀了。嗯，奥金尼是特别危险的一个怪。对，你把奥金尼杀了，这样的话你那个三杠一就是三攻。对，奥金尼很有可能是五攻，对，或者更多。嗯，因为他牌库里还有张连接治疗嘛，这是名牌，刚刚对方刚找出来的。牧师的话只有十张牌了。好，你杀掉。现在双方的牌库是19-10。啊，青玉不用考虑牌库的问题，总归打不完。但是牧师的过牌有点快了。是苦痛加伊利斯，没什么问题。然后这个回合给了德鲁伊喘息的机会，对方肯定是过牌。对，先把这个三一送掉吧。嗯，如果苦痛加伊利斯，三一要送掉。嗯，这座丛林软，现在苏博这有点骑虎难下了，不继续进攻没办法，一定要继续进攻，然后指望着莱拉在对方过牌不及没办法回血的情况下刷几个伤害把对方打死。二哥看到了一个艾雅，不过他可以滋养激活艾雅，对，就是说一定是先过牌去找一下其他的牌。是的，有没有变数？比如说他可以激活一加六，嗯，也可以一加四，嗯，激活一加六就是抓到拍卖师就是废牌了。对对，但是一加四是不是场面太弱了？觉得还是老老实实激活一加六，就一加六压一手吧。下回合实在不行丢两个，对吧？四加四，丢两个。嗯，因为阿雅上了之后，这个青云之灵的巨像不会太差，可以接受。这个一要贴，贴了之后直接吃掉五，这样就不怕灭了。嗯，嗯，否则被灭一手实在是伤。是。如果不贴就是吃三二，这也可以。不贴了。好了，莱拉刷一手，如果这个时候刷到一瓶缩小药水，那就厉害了，那就强了。哎，不行，缩小药水的好像没东西撞死是吧？这死不了，因为对方捡了三攻，就被他一血，我没办法送。不是他没有东西启动来刷，他要拿愤怒送死，对吧？没办法，刷不出来。嗯，哎，这两光照元素一丢，感觉这个莱拉不太好制胜了。光照元素用掉了。暗影世界用掉了一张、那么莱拉看起来有点弱，也已经变成了一个普通卡，不太强了，不再是那张可以拯救世界的牌，不是风云人物了是吧？是的。那要不我们先上鸡腿。上鸡腿把墙过了，对，把苦痛丢下去，奶奶。对啊，只能这样。这个愤怒可以相当于打掉一个四四，也可以交。应该是要交的，交了过墙把四四吃了，愤怒打四二，对啊，吃掉四四，对啊，挺好。比直接吃掉奶一口好很多啊！选择强血了，那就是他要莱拉刷真爆。啊，但是这个莱拉一张都刷不到，刷不到牌啊！这个莱拉，你对面那个青玉之灵倒是能够帮你那啥，能帮你启动这个疯狂药水刷牌。对，但最后肯定是陆亏滋养。是。鲁亏这样之后选择就很多了。嗯，
想要打死对面有点难，对面回血实在是紧。入黑自阳，看看有没有加把甲。愤怒，愤怒，愤怒，愤怒也不错。愤怒成长。那要不然愤怒大地之灵都打了？大地之灵贴在哪里是个问题。我们可以这样贴武功，用五三换五五，嗯，愤怒打三六，四四吃掉，嗯、对。然后贴一个，可以把陆盔贴成四攻，嗯，解不了，也可以把四一贴成五个二，他选择解苦痛，那还是要吃了五。这样的话要留个怪啊，嗯，一定会留个怪。啊，他是选择了贴一下吃三六了，对，然后五五不管了，对。好，那不管你想不想，这个回合好像。怎么刷？不是，我再想想怎么解啊，这个地方解不了啊。先解个三五，那两个解不了，看的。这个阿雅里面是个五五对吧？对，对的。嗯，但是这一打不掉。对，这个一打不掉，没有东西启动，有点烦。没有法术，吃了三五过了，吃了三五忍一手。那我觉得场面已经丢成这个样子了。是，嗯。好好，全卖了。对，严叔叔也卖了。全卖了，撞一个，奶一口。不是办法的办法吧？但等于说是卖掉了呀。好消息是，对方又断情欲了，一直没来加几次，很尴尬。但是坏消息就是，对面一旦来拍卖时，可能就是被就完全打不了了。对对，场面就全炸了。你看，六一换三六，嗯，四四跟五四换掉，嗯，那我们场面还优势，嗯，交个横扫变脸保一个四四，嗯，把六一换掉就可以了。啊，机智一点，可以不上这个情绪之力，防一手考了，啊，当然被对面考了也没关系，对，毕竟是一个六六，六六的情绪，那还是挺大的，就被刷起来，该刷就刷了，真言说对，哦，就是告诉你要刷。由于没有来的就好一点的，嗯，想要直接刷出太多是不太现实的，只能打三张，基本上就三张牌，对，只能打三张，三张是不足以解决问题的。好，送在五五身上，对，控心没有用，群区没有用，暗形态也没有用，这三张都没有。场上九攻，九攻加八攻好像死了，十七血，对，加八攻死了，加八。那双方打成了二比二，接下来就是我有小软的环木打你这个麦迪文节奏法。嗯，我觉得说不定这一局在开局过到了足够多的牌情况下，是不是考虑留一下那个光照元素？对，这个他把制胜手段打掉了，我们觉得那一手比较拼。是，另外就是他没有抓到伊利斯竹星，嗯，没有办法开包。我们可以看到这道牌其实是一个，他其实抓到伊利斯竹星，但他把暗影世界打了，拿来过牌了，拿来过墙了。就是后继乏力的，其实对面也很难受，对面一直被压着打，交了很多不想交的牌，主要是骑手实在太傻，两个龙。是的，我们看到一个骑手两张八四八，不过牧师解不了八四八这个问题，确实是没办法。是，对，两张八四八都是用全家老小造的，很难过，过不过不去。好了，那双方打成了二比二之后呢 ，Orange 在想打这个牧师要怎么赢，本身的制式手段。是少了很多，比如什么麦迪文啊，魔杖了之后放法术压场啊，嗯，或者是什么直接轰隆完了撸脸啊，因为对方有蛋糕的原因，这有三六的回血也没辙，这两种方式都不太好用。是的，可能就像前面法师赢骑士的呀，嗯，麦迪文之后靠一个又一个的火门，对，一点点的压死，砸出质量生物打你。对，嗯，这套麦迪文法真的质量非常高。对。只要麦迪文登场之后是一回合两个大怪，基本上没有人能扛得住三个回合。嗯，当然缺点我们看到了废牌哈里森，废牌奥密特使者啊，这些牌都没有任何用。是的，而且为了带他们放弃了烈焰风暴，这种针对性的牌呢，就是如果你针对到了那肯定是赚很多节奏，甚至很可能直接把一个劣势对阵变成优势对阵。是，但是你针对不到就炸，针对不到的时候就期望他们不要来，不要来啊！对阵中没有这个牌，
我一直都觉得这个墙上挂的这个画像有点不像是两个人。其实是因为他们两个挂在上面，所以说他们两个第一天就输了，就挂了是吧？两位选手要商量一下，是不是把他们摘下来，是吧？为了我们后面的发挥，真的是不太像。洛基和这个克伦头的样子都有点怪怪。胜利。好，这从棋手来看的话，法师肯定是不舒服的。法师肯定是不舒服的，法师就是法力伏龙。法力伏龙，哎，哦，有出来了，法力伏龙秘法学家，哦，这次这个棋手就好了，这才叫开局。嗯，然后 Super JJ 这边的话呢，在打这个法师的时候，肯定是希望什么光照元素，对吧？哦，实力操控比赛。我们看 Super JJ 他连痛都没有留啊，不知道他一会儿会不会后悔。对啊，他不留痛确实有点怪怪的。虽然我也喜欢起手什么北郡光照元素直接压着节奏法，是，但是对面先一个符箓下来，对，你这个光照就算是个二五，对方也能把你吃了，对，一个寒冰剑就搞定，嗯，那还是要下的，下还是要下的，这个对阵该下就二五直死寒冰剑，对，嗯，啊，当然我们说的不像 K 城这种五连再抽一个，啊，没抽到。再抽这元素盾，那就改变战局了。对，那就连雕纹才可以。这里肯定二话不说，直接寒冰剑。哎，草神抽上，来了个三倍的，正好上呗。顶根草肯定是可以上的。银根草在这个对阵中能偷到一些非常可怕的牌，比如麦迪文。麦迪文看起来是最好的，因为你偷冰箱没有用，对，对面刚好有，嗯，哦，麦迪文和红龙是这个对阵中偷到的最好的两张牌，有没有直接改变战局，三二，没有，那就当中的，啊，因为你打过这个对阵，你也知道牌表，肯定是三二。那三二在这个对阵中有什么牌可以救呢？比如大王，对吧？嗯，算了，牌不行。比如一瓶回十二药水，对，法师拿大王，那就是吊打牧师，牧师拿大王，你敢变吗？我看还是，哎，打完了伤害我再变是可以的，救命嘛！我还是只能等一等。对，我得先摁在手上。硬币二加二，场面最大化。嗯，把两个冰箱全拿在手上。奥秘，两个冰箱，两个冰箱全拿在手上，别鬼抽了一回。嗯，在打牧师的时候，这个冰箱的作用非常有限。好，这边主要是可以压缩牌库，可以全解，但是严术士也死了，嗯，所以说不知道修复基金愿不愿意接受这种结局，相当于二花，其实可以啊，才选择接受，对，因为我狂乱撞完了之后呢，你要拼我一下，对吧？你下个回合你还有二费吗？你丢了两二费，对，这样的话就卡住你奥数智慧和冰箱这种牌，对，卡你一个三费节奏，我觉得我二话不说，先点了再说，刚好神抽了一个芙蓉，丢上去呗，一加点。好，这第二只芙蓉也来了，那后面就不会鬼抽了，这里不管怎么样还是先把伊丽丝竹鹰丢下去，嗯，是的，武功补血，就算这个伊丽丝竹鹰吃了一个火球也是可以的，我再吐掉你，对，我再反手一下打死你，这座丛林。好，那么用过伊丽丝之后再过一会儿就可以用暗影世界去找这个卡包了，嗯，这也是这个牧师的一个制胜手段，嗯，当然这边也可以对顶一个，这座丛林隐藏着什么秘密，好，这样的话两张盾都到手了，可以直接找卡包了，对的，找了一个错误选项，Super JJ 这个牌呢还有环疯狂药水啊，他连接治疗，先盾一下，先盾先动光盘吧，再去掉一个错误选项，也错掉了，对，好，痛没了，那既然可以偷了，要不要找？那只剩下灭了，他可以下个回合再，嗯，都还可以，先不接。好，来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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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这个莱拉真的厉害，再不济莱拉暗影世界是就已经很厉害了，是，对，这个送你一个莱拉还不要，那何必呢？对吧？是是，莱拉简直是打法师最强利器之一，难道不是任何职业吗？除了莱拉和伊丽丝就不太赢其他牌，对，其他牌都是小弟，莱拉是大哥，哦，可以，这里挂冰箱点吧，抱歉您身上着火了，哎，我觉得可以上牌，
因为莱拉是送的，完全可上。送的送的，太舒服。送的直接上。我们要不要上鸡腿？看一下费用，对不对？七费。我鸡腿不会被火门砸。嗯，莱拉会被火门砸。会被火门砸掉。我要想一想。他如果硬着头皮去压这个莱拉，也是可以的。下鸡腿呢就是宝宝。鸡腿在打这个法师对阵中呢也比较重，因为红龙吹完了之后很需要这两个鸡腿的强大奶力，一个鸡腿奶个6到9点血就基本上可以逃出斩杀线。好，那么还是考虑到对面七倍火门伤害，嗯嗯嗯，不能接受。嗯，找是什么呢？很纠结。哇，这个一二三好像都没有，还是选个鸡腿吧。烟灰牧师最起码4/3/6能打，对面两个痛是不是都交了？对，对吧？你在屏幕左边都可以看到两个痛。对，啊，真的拿这个吗？这个就是对方只有一个灭，对吧？对，如果对方杀不到灭，哎，只有一个灭，不够用。好，两个隐身都来了，但是上该上就上了呀。这里刷，如果刷出个真元素盾什么的，好，卡包。哦，卡肯定是卡包的，这个没有任何可以争议的地方，必然卡包。好，莱拉解不掉，这游戏怎么玩？啊，下面给了一个九费开刷，还有卡包这种东西。当然，他下麦迪文就是，要不这样，我们丢个煤气罐，咱俩换了好你就算灭我，你也会死。对，咱俩换了吧。然后莱拉刷刷把自己的血量刷到8以上，打不死了。我觉得比较难。他死之前还是可以刷的呀。我算个麦迪文，你这莱拉怎么解啊？一辈子活着。哎，上煤气罐跟你换。煤气罐，上煤气罐跟你换。我跟你换了可以吧？我一个八费换你一个五费。好，那你操作吧。哦。先开包，还是先世界？先世界。先世界。刷起来。他想刷一个什么沉默之类的。再刷一个卡包。哎，再刷个卡包，我想想啊。灭。灭的话你自己会死，但是你可以最后灭。不是，再刷个卡包，这俩卡包要摁在手上很久，因为莱拉要刷好几张牌这一轮。对的，就你会爆牌吗？刷不了了。如果我拿卡包，我很有可能是逞基加诺瓦去。对，你看这样的话，他是不是可以直接那啥？继续刷。哎，这不就活下来了吗？不行、啊。但是会被撞。会被撞。对。不行。哎，不过你现在就把这个东西先贴了，还能再刷一张牌。但刷到一张沉默，打了。好，现在斯伯直接陷入了长考，他在想。我想要尽快做出选择。开包了。开包，开包了。开包要少一张。嗯、这个没办法，只有4张牌，而且最重要是你还得打牌，不打牌的话要爆牌。哎，这个迷雾，快快快，来不及了，来不及了，来不及了。好，丢一个。哎 ，OK。好，他保住了自己的莱拉。嗯。怎么可能？我把自己点了就可以了，撞一下点自己，强行杀你。把自己，但是这样的话卡节奏了。但是我不可能再看见让你刷了。首先我上个麦迪文，我把麦迪文也炸死了。对，我不可能上麦迪文，不可能上麦迪文的、嗯，那还是别想了。嗯，好尴尬呀、啊，这个地方点了自己的煤气罐，怎么感觉那么二？对方又是先手。而且我们看这个766是亮的，是，当然他没东西可以打，对面可能会点了煤气罐上个424被炮抽掉，嗯，然后这个花，在这套牧师里来也比较厉害，嗯，有牧师有用的，因为还有一个莱拉，还是有很多地费的，对，这个感觉这个花能活很久，那跟奇迹贼一样，对，这个莱拉就是奇迹贼的拍卖师，是，这个花在这种奇迹牧手里，对吧，也可以操作起来，是的，我没有时间了。而且我们要知道它是没有带羊的，所以说像这种类型的东西都没办法。嗯。好，现在 Orange 又真的不愿意做这个决定，换了是我，我也不愿意做这个决定。对，但是我觉得这可能是必须要打唯一解，必须要打。好，把那张24没什么用的牌也丢了，那这边一套直接收了。嗯。打五，因为手里断元素了，我觉得还是该丢就丢了，先丢了。留着狂乱吗？那没办法上怪啊。一炮打了是没问题的，就算对方下一换麦迪文，我可以小软吃你的法杖，对吧？
我肯定不会打小软的。嗯，打花的话呢，那要不要下奥吉尼？打花就是把奥吉尼也下来，然后奶对方一下，好像有点二。还有一种办法，打花然后给花贴一下，贴个 buff 啊，就非常大。但是跟这个花无限复活的这个好像有点冲突。对，反正打五是最简单的，是因为这回合不打，下回合打不了了。对，嗯，好了，过吧。强行奶自己，还毒奶自己一口，过。好，这边也是麦迪文。先雕文吧。考虑到对面有软，会不会麦迪文雕文？他还是他了。我觉得可能会先雕文吧。一摊就一个都没有了。嗯，肯定会先雕文吧。陨石、没有宝典。嗯。这个对阵中宝典是很重要的一张牌，拿陨石的麦迪文。好，软笑贴皮吃，对，吃掉了。哎，是不是这开心了，笑了？嘿嘿嘿，就等你了，哎，就等你这一手，你该上就上啊。这个皮吃了，是不是这就说你看你贪，嗯，一个两费都没了吧？我爸爸起来吃掉，嗯，然后可以北郡加一口，是吸血。对，要不要交连结？不交，可以不交连结。因为红龙还没见到，这个连结总归是难。但是我们先说他这个位置也很蠢，所以就二人也下了一个陨石全送你。对，这个位置没放好，应该是一三在中间的，这个毫无疑问。好，那么双方各自犯下一点点小的瑕疵。嗯。但是二人已经卡的。但是 Super JJ 这边还是主动进攻方。是，嗯，花。先银根草，银根草，看能不能找到红龙之类的东西。奥数智慧，这肯定是奥数智慧的，还可以，过一下。过一下吧。要不要过牌？过吧。要。牌做什么？也可以选择不过，因为他现在光照元素什么之类的都在牌库里。过不过都行。先把这些东西找出来吧。好，莱拉又来了。这个是环是专门给莱拉特供的。刷牌王道，手上三张牌都不能打。我们打了五三，我们把五三砸了，强打了。再一个怪，他想通过直伤打死这个牧师，对方还有一个四三六。首先，你得抓到红龙，对，才能考虑去抢。对，对。其实 Orange 的这个牌库也不剩太多牌了，十几张牌。他有个火山药水，算是比较烂的牌，在打牧师的时候没什么用。那就火门砸了吧。砸火门吧。火门砸是。没有办法的办法。砸火门有什么特别不希望自己出现的牌吗？五八八也可以啊。五八八可以打牧师还行。嗯。打牧师他不会有太多分段伤害。那就只有五二二了，所以说什么都可以吧。可以接受砸吧，只要是个三攻，是吧？啊，四还可以。嗯。但是对面表示这个花可以复活。哦。莱拉光照。光照也来了，拿什么东西启动刷？拿环吗？嗯，其他的牌启动刷都不太好，那不可能打全场腐蚀术吧？要不我们先打了？对啊，我觉得要不然先那啥吧。这个回合能不能打四张牌让这个花复活？肯定可以。打这个一二三好像还行，不过可能会把莱拉刷的一些东西给用掉。四张牌是很容易的，嗯，有必要？我觉得没必要让这个画复活，等到莱拉那回合再复活也行。嗯，可能现在需要的是要腾点格子，我觉得。那就我得尽快做出选择。好了，现在再刷肯定来不及了，肯定不会是想刷的事情。是奥金尼吧？啊，加一下过了，奥金尼毒奶了吧？拥抱无尽的虚空吧。这里连接治疗要留，留给自己加血，他把光照元素也丢了。其实这个
我发现直播这些特别不喜欢，很喜欢卖他，是的，他特别喜欢卖光照元素。这边一定先过牌，嗯，好，两个火山药水，红龙，但是就目前的形势来看，他好像不足以打死对面这个牧师，伤害太少。这样考虑一下，嗯，我红龙火球岩爆一定要留着，嗯，那打个火山点了，点了吧，把光照元素杀了，可以。果然还是不是关键在于，我觉得为什么不卖着光照元素？因为奥金尼跟光照元素是冲突的，是对，因为你打环启动，奥金尼就把光照元素烧死了，肯定不行。对的。啊，他是不是要？我点这个，没关系，我点你一下，你这回合你又操作不了。嗯，对。那我可以莱拉强行连接治疗，把我自己奥金尼奶死，反正我有生火回血。那还是太亏了，太傻了，那就太有点亏、啊、过了，算了算了，就这样吧，就这样。对。这样，你要把问题交给你，对吧？啊，反正连接治疗留着，你红龙吹完我再回。但是问题是你这个奥金尼不死，红龙吹完你没法回。对的。很尴尬，你还得先打环把奥金尼杀了。对的。但把环打把奥金尼杀了之后，你还得先上个怪。要不然你就奶对面红龙，对面红龙吹我们奥金尼送了神火来吸掉、吸了它，对吧？这也是一种方式、嗯，这也可以。如果他现在比较怕的就是对面双 A 一招、嗯，下回合再吹。嗯，这里肯定要上 A 了，过牌 A 掉，过牌双 A 一，牌库应该还剩下七张牌左右，如果过牌的话。打把场清了，准备红龙。好，找一点伤害，哎、有一点是一点。嗯，那这样的话可以省一个，省一个火山药水点一下就行。牌库还剩下五张左右的。好，现在法师很多伤害是，而牧师还没有牌可以刷。嗯，又把这个哀皇给卖了，怎么办呢？这回合感觉好像什么都打不了，加个血，然后红龙吹一下，上奥金尼吧。奥金尼是不怕红龙的，上奥金尼吧。你红龙我就把奥金尼对，上奥金尼毒奶对面吧。我觉得你奶自己等于做无用功，好，因为对方过这么多牌，铁定有红。那就打两点吧。是啊，打两点吧。然后对方如果红龙，你就奥金尼把它磕掉，对吧？先送。对面应该是先火门砸了，确保。哎，鲜红龙就奥金尼磕你了呀！我带来了生命的希望。啊，他也不知道对面第一个莱拉刷了些什么。好，直接送掉。吸一口，嗯，然后回一口，加自己血就可以了。对的。然后实在不行，他好像还有一个光照元素，我记得。想想。啊，不对，我记得他起手的时候打过一个光照元素盾，对吧？是的，没光照元素了。没光照元素想要刷到这个连接治疗的几率不高啊。看看手上所有的牌的伤害，这边的话可能是想火山药水火门，希望火门的怪再提供一点输出、嗯、否则输出是不太够了。嗯，那么手里还有十，就是一回合4222是可以打13。嗯，岩爆10。嗯，那么这个伤害如果牧师没有连接治疗是买不起的。对，好，出来的是个56。那牧师莱拉灭，莱拉走起，莱拉灭，连接治疗奶一口。对，然后环什么的就对，主要是莱拉还要逼你击掌解，而且我环刷掉的话，好，直接连接治疗，沉默刷掉，沉默在对面，嗯，对吧？这个是刚刚好，你正好是没有东西可以沉默，对你顺便把这个花复活了。哎，你这样的话要沉默自己莱拉的，你要先雕沉默的。是。好，这个也是四点血啊，这两个神圣星星。还丢了吧？还也丢了呀。还也丢了，必须刷，因为还是没用的这个时候。哎，他把还留下了。两张奥军尼都死了。嗯。他
他这个环留下难道是为了一会儿再复活一次花？好，这边的话就陨石喷了继续打脸。对，因为这回合如果直接打十三，对面加一口血岩棒是打不死的。这里把包开了，然后直接那个麦迪温南普点脸。是，派洛斯，哎，哦，派洛斯可以激活岩石，哎，但然后还有回响。派洛斯特别吃狂乱，对，您要把狂乱打了才行，忍一忍吧。对，先等等。他另外一张是什么？好像是那个德鲁伊的、那个。德鲁伊的群体进化， 对，报告刀，对，然后七费的岩石，我感觉这几张还都挺厉害，因为那个刀特别强，那个刀能提供好多输出，三四一十二外加六个报告兵，你要分段去解他们。我又想一想，泰洛斯作为一个怪，也可以激活自己的七费，也不错。好，这边的话是想要复活这个花，哎，少了一张牌，算了，少了吧，少了吧。全部都没有用。我总觉得少了这张牌好像影响还蛮大的。二加三加回响怎么样？秘法学家。对。但是回响是不能回响这个花的，这是回响机制。可以的。不，我们先秘法学家加三，不，花就活过来了。不，这个回响是对这花无效的，因为这个花死了之后是变了形态，无法回首的，这是这个牌的机制。就是他如果用假死这种牌，他就直接死了。对，他就是变成另外一个东西了，他没办法回到手上，所以灵魂回响是回不了这个花。那就丢这个吧。对，丢这个东西，丢食人草，丢范克里夫的草。好，这是一个真的小范。还行。如果是救赎啊之类的东西，这个花是有效果的。斩棘刀就只能寒冰剑。如果法师选择对抢，来不来得及？来得及，他有斩棘刀一刀，对，他有冰，他有冰，寒冰剑打脸，肯定下回合冰箱火球再一刀，但是他就怕，万一你还有一张治疗牌，对吧？因为有一张名牌连接治疗没有交，对，但是不抢脸的话，我觉得你就死路一条了，打吧。好，全上了，寒冰剑，寒冰剑也得撸啊。你既然打伤害，你就得把寒冰剑撸了。你也可以先丢个什么东西，下过个冰箱火球寒冰剑，但你没牌可丢。丢什么？派洛斯吗？派洛斯还不如点一下。是，现在每一点伤害都要珍惜。对，所以说我们宁愿打寒冰剑。是。好了 ，Orange 全冲了。这边的话，我们算一下。冰箱是肯定能打出来的，但是自己死了。如果这个 Super JJ 的牌库里面还有一张连接治疗吗？但是他过不到啊，没有过牌了。我想 Nova 加血死了，对，没有。嘲讽也死了，没有。一个岩爆就起飞，没有。那 Super JJ 看到这个牌，因为对面是名牌岩爆，对，牌库穿了，对。好像五九，我要想一想。这里的话 Super JJ 应该是没戏可想了，因为对方手上这把刀你控不了，刀有四点伤害，就不要去想下个回合的事情了，已经没有下个回合可以。由于是名牌岩爆冰箱，假设他没有岩爆，他一定有冰箱，那他冰箱再岩爆你还是死啊。不管怎么样，他肯定会先把这两个打奶回来，试图奶回来。我觉得这个才是，还不如这还不如 Nova 加血，对，赌你最后一张岩爆，对，赌你压底岩爆，然后我还能奶回。那也不行，那个刀还两半。好，那这样岩爆一刀，游戏结束。Super JJ 这场之所以会输，一方面是他有一个这个蛋糕，436沉底，是的。然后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因为他卖莱拉，两个莱拉都卖的光照元素卖的实在是太快了，导致自己没有刷到足够多的回血。他之前也是有一句，也是很早的就把埃皇给卖了。主要是他这张牌的最大问题就是生物太少了。那他不卖光照元素，他没牌可以做，他能
一直在这里挂机等着。对，那我觉得他这张牌在对抗后期卡组的时候真的是很难受，很难打。对，可能他这张牌太防快攻了一点。嗯，如果选择麦迪文木，可能就好很多。麦迪文木或者带不过脱险这种牌是。是的，那么我们也是恭喜一下 Orange 橘子哥是大战了5局啊，最终是3-2的比分战胜了Super JJ。嗯，是。好，那今天的话呢，我们主舞台、副舞台的全部的比赛啊，刚刚已经全部打完了。副舞台进行的像包括 Omega Zero 的比赛啊等等一系列啊，也是非常的精彩。比分呢已经刚刚已经在我们赛间的时候给大家看过了。我们每一天进行的应该是8场比赛，直播的话是4场，然后还有4场在副舞台进行。刚刚这个对阵中呢，一度麦迪文没有办法打出他的效果啊，被小软喷掉了魔杖之后呢，是有机会的。是的。但是这个牧师实在是太卡了，是的，感觉好几个回合都是几乎等于是空过的，10张牌都是法术，对的，但是没有办法打，是，而且是那个莱拉也是好几次都是很晚的回合才会启动，对的，这样的话，感觉打起来还是蛮辛苦的，但是这场比赛还是非常的精彩的，是，那我们再次恭喜一下橘子哥吧，13-2战胜了 Super JJ， 嗯嗯，那我们看一下今天的一个比分情况。啊，这边的话是Sixo 和四狗，然后小七还有橘子哥是1-0。嗯，然后我们可爱小肉鸡驴哥 RDU 和 Super JJ 是不幸第一天落败。嗯嗯，然后还有 B 组，这边的话是 B组是 Jason 周，哦 B 组好像两位中国选手都也是对表现不错。Jason 周、特兰克斯啊，然后这个 Pavel 和Stan Vidachi 是赢了。是的。Kalento X Hope、Stan Sifica 和哈姆士郎是不幸落败。嗯，那么但是他们只是暂时的领先，之后的话比分还是非常的重要的。对，由于我们是一个积分循环，所以每个选手要打7场，是还是很有机会的。明天的对阵预告。嗯，明天的预告。嗯，明天直播场次仍然是6点开始。首先播 Super JJ 对阵这个小七啊，也就是大家俗称的鸠摩智。是的、啊，这场应该是非常精彩的比赛。是啊，接下来是 Pavel 打 X Hope 啊，这个也是看点十足。嗯，那我们也是，然后是8点的话是，对 RDU 打四狗对成四狗。嗯，最后是 San Sifica 打 Jason 周，明天全部都是中外对阵。是的，对的，那明天的比赛就会非常的好看了。嗯，然后在非直播的场次呢，将会由 Kalento 对阵 Stan Vidachi 啊，这个是沙皇之争啊。嗯，小弱鸡打驴哥啊，这个他们在后台的时候已经聊过很久了。嗯，啊，明天我要打你了，明天你要打我了。啊，这边哈姆士郎啊对阵特兰克斯。嗯，最后是 Orange 打 Ciso。好的，那么总体来说，我们今天的比赛还是非常的精彩的，也是。